猫咪死后别用手触碰，也别难过哭泣，更不能把它埋进土里。你知道原因吗？这绝对不是迷信，真实原因100个人里99个都不清楚。看过我视频的都知道，我养猫有10多年了，猫咪很少生病，对猫咪的动物行为学也有一些研究。今天就给大家揭秘几点养猫小妙招，学会了能让你养猫既省钱又省心。首先得说，猫咪的平均寿命约8至12年，部分猫咪的寿命还会更短，它这一生只能陪我们走过一段旅程。养猫的人一定要了解这些情况，才能毫无遗憾地和猫咪好好告别。猫咪停止呼吸后的12小时内，它的身体虽已失去生命迹象，但脑细胞仍在运作，意识也未完全消失。这时候，若你去挪动或触碰它的身体，它依旧能感知到疼痛，即便只是轻轻摸一下，也会让它格外难受。其次，别立刻把它埋进土壤里，此时让它安静躺着即可，别去触碰它，更不用给它清洗整理，给它充足的时间完成最后的道别。要是你想让猫咪在陪伴你的这10几年里健健康康的，下面我分享的省钱养猫妙招，你一定要认真学。第一个，若猫咪频繁啃咬自己的爪子，脚趾缝又红又肿，严重时甚至无法正常行走，这便是得了指尖炎。解决办法很简单，只需花几块钱买一支红霉素软膏和1瓶碘伏，每天使用2次，连续用1周就能帮猫咪解决这个问题。第二个，猫咪上火时很容易出现眼睛发红、肿胀、分泌物变多的情况，还总用爪子揉眼睛。我教你个几块钱就能解决的方法，去药店买1瓶绿霉素眼药水，每天给猫咪滴3至4次，坚持用一段日子，猫咪的眼睛就能恢复好转。第三个，这个季节不少猫咪都会长黑下巴，咱们只需用生理盐水每天给猫咪清洗2次下巴，洗完后再涂上红霉素软膏，1周左右就能痊愈，无需购买昂贵的宠物专用产品，简单2步就能搞定。第四个，立秋后天气转凉，猫咪很容易着凉感冒。若猫咪流鼻涕、打喷嚏，你就拿出家里的板蓝根，冲点温水给猫咪喝，连喝3天就有效果。若还伴有体温升高、没食欲、没精神的情况，那就是发烧了，也不用花冤枉钱去宠物医院，去药店买1盒儿童专用的双黄连和阿莫西林，按照说明书上的剂量喂食3天就能解决问题。最后一个技巧，也是最关键的，猫咪很多小毛病根源都在这里。立秋之后，不少猫咪会出现异常行为，比如频繁抓挠身体，用头蹭墙壁、蹭桌腿，在地上打滚、直痒，还会咬自己的身体。有的猫咪甚至会拖着屁股在地上蹭，这些情况都是它体内外感染寄生虫的信号，尤其是体内的寄生虫，还会让猫咪食欲不好，要么挑食偏食，要么光吃不长肉，还会频繁呕吐拉稀。所以平时务必给猫咪做好定期驱虫。今天我教你个简单省心的驱虫方式，一次驱虫也就1-2块钱，且是纯植物提取的，对猫咪的肠胃和皮肤毫无刺激，大猫小猫都能放心使用。它就是不少大型猫舍和宠物店都在悄悄用的北农百虫净，1瓶装有100片，按猫咪体重使用，10斤以下1次喂1片，10斤以上1次喂2片，每个月给猫咪连续喂5天，能将体内外常见的20多种寄生虫都驱杀干净。它还是鸡肉口味的，猫咪会主动凑上前吃，喂起来格外方便。猫咪身上的虫子驱干净后，不仅长得壮实，毛发也顺滑有光泽。这个北农百虫净，若你身边买不到，或者有人卖你7-80块钱1瓶，千万别买，我把它放在主页橱窗里了，点击我头像就能找到。学会了记得转发给身边养猫的亲朋好友。